突围误操作的苍龙级潜艇。近日，据媒体报道，此前日本海上自卫队召集了大量渔船紧急出动，执行一项打捞任务。对此，很多军迷表示不解，都想知道到底发生了什么。日本为何紧急召集大量渔船呢？专家回应道，因为日本海上自卫队的一枚水下诱饵弹在中国东海附近不慎遗失，需要渔船协助打捞，而这个致命的错误仅仅是因为相关人员误操作，不小心发射出去了。中国军迷表示，这简直不可思议。事后根据调查结论，是艇员训练严重不足，海上自卫队内部管理松懈。其实不仅仅是海上自卫队，其陆自空自同样存在这样的问题。空自更是每年发生10数起战机丢失零件事故，基本上从评委零件、航向灯到导弹舵面和副油箱几乎无所不包。相关专家也表示，日本管理松懈也不是1天2天的了。突围下水的苍龙级潜艇，丢失诱饵弹的潜艇是日本目前最新的苍龙级 AIP 潜艇，被称为世界上最先进的潜艇。除了潜艇用钢是自己生产的以外，其他周边设备基本上都是采购，比如其水下闭环系统魏斯特林型发动机，虽然可以前行数十天的时间，但是其斯特林发动机功率非常低，想要长时间水下前行，只能保持3到4节的航速，所以除了隐蔽以外，基本上没什么太大作用。苍龙级常规潜艇的水下排水量超过了4000余吨，其采用单壳体工艺制造，这个排水量在常规潜艇里面算是比较巨大了，甚至超过了一些核潜艇。其体积也非常巨大，长度达到了84米，艇宽9.1米。相对于传统潜艇，其采用了 X 型尾舵，舵面基本不超过艇身，使得其在坐底的时候更加安全。而且其尾舵面积相比传统尾舵有了极大的增加，机动性更好。突围苍龙级潜艇其在武器装备上可谓是中规中矩，6个533毫米鱼雷管呈上下2排布置，可以发射89式鱼雷或者鱼叉导弹等等。此外还可以布设水雷。由于其发展受到极大的限制，因此其武器装备仅局限于鱼雷发射管和鱼雷舱携带的数量非常少，相比中国最先进的常规潜艇没有任何优势。有意思的是，这次苍龙级潜艇丢失诱饵弹是艇员误操作发射出去的，可见其训练水平还是非常低的。其实不仅仅是海上自卫队，其他2支自卫队也是事故频发，其战机每年有数起零件掉落事故，从机身零件到副油箱应有尽有，陆军战车漏油掉零件等等无所不包。近年来自卫队逐渐转变成类似公务员的性质，可想而知其整体水平